日，韩国男团 SHINee 来台开唱，吸引到5000多人捧场。他们以炫彩缤纷的时装亮相，一开场就飙唱舞曲 Dream Girl， 帅气的麦克风舞瞬间热爆现场气氛。随后他们更秀起中文跟粉丝打招呼，卖萌又腼腆的模样甚是可口，惹得粉丝们不断挥动荧光棒尖叫回应。大家好，我是SHINee。大家好，我是王牛。王牛。大家好，我是泰林。泰林。大家好，我是宋智。宋智。大家好，我是明龙。大家好，我是听。SHINee 出道5周年，早前4月时他们也曾经来台演出，但当时成员钟铉因伤缺席，此次无为大男孩总算合体，台湾歌迷们可谓苦候良久啊。